大家好，我是万茜。我印象深刻的端午记忆啊，是因为工作的原因呢，已经好多年没有跟家里人一起过端午了。印象中小的时候过端午最开心的就是能够吃上碱水粽蘸白糖。那除了吃粽子呢，我们益阳还会有一个端午童谣，五月五是端阳，吃粽子挂香囊，门插艾香满堂，龙舟下水喜洋洋。祝大家端午安康。